这个星矢三号，那杨绵绵，在资料里面，四号是最成功的实验对象。也许我有办法帮你把这个四号找回来，助你的研究一臂之力。但是现在，我担心许博士忙着谈恋爱，都不知道进展已经停滞不前了。郭总什么意思啊？ 我想提醒你，谈恋爱别把脑子谈没了。研究没有进展就算了，别在其他方面给我捅娄子。林慕晴对我们的事情，可一点都……现在是还不知道，但他如果继续往下查的话，就很难说了。我也不想许博士刚找的女朋友就没了，是吧？ 我自己的事情，自己会处理好。不过我也希望顾总能够分清楚我的工作和我的生活。林慕晴是我真心实意交到的女朋友，是我一辈子都要在一起的人。如果你要是敢动她，我不会放过你。好，女朋友的事情，我相信你可以处理好。但我的重点是，研究的事你也得加把劲。 你用之前的四号样本研发出来的新配方副作用这么大，让沙月和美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，我会为你再次准备好四号。徐博士，你也做好准备，把真正的阿尔卑斯研究出来。不劳您费心，我已经在处理了。如果没有其他的事情，我先回了。